哎呦，小霞同学啊，这么乖在做作业呢？对呀、啊，老爸做完作业才可以玩呀、啊。哦，看你这么懂事的份上，老爸送你个玩具。啊，什么玩具啊？就是这个龙战士星源陀螺转换器。哎，老爸啊，我老早就要想要这个龙战士陀螺转换器了，你今天给我买过来了。那必须的呀。我老爸太谢谢了，老爸。没关系。这是个好老爸，帅老爸。嗯，可以。这里还有玩法说明的，这个是发射按钮，这个是加速器，拉动加速器，陀螺可以旋转的。这个是陀螺外甲，这个是主陀螺，它们两个可以合成这个战斗陀螺，在对战中叠上主陀螺上，增强防御力与攻击力。这款玩具高度还原动画片里的角色道具，产品采用优质材料，安全无害。外观炫酷，产品表面光滑无毛边，颜色鲜艳。这个字太难了，没人能打出来。轻轻拉动这个加速器，这转速也太快了吧，灵敏度超高的。现在我们要把这个陀螺外甲和这个主陀螺合体成这个战斗陀螺，然后给它装在这个陀螺转换器上面。小宝马有个注意事项、这个陀螺在转动的时候，千万不要用手去触碰它，以免伤到手指啊！好，我们现在就开始试玩。OK 啊，就是拉动这里啊。我这转的这么快呢？那是的了，高速旋转对吧？嗯。这个就是陀螺，飞快的旋转。哇塞，可以啊。嗯。非常的 nice。Nice， 这款玩具真的非常适合小朋友们玩啊！没有玩过的小朋友们也记得去试玩一下，真的非常非常的好玩。